兄弟们，像这种才安装3天的空调，用户就要求移外机，大家评论区交流一下，这种应该怎么收费呢？首次安装这台空调的师傅给他用的是铁架子，用户不认可，理由是空调太重，怕支架后期会生锈，出现了安全隐患，所以抖音上联系到我，请我给他更换不锈钢支架。作为空调安装人员，我强烈建议消费者在家里安装空调时，一定要求师傅选用不锈钢支架，从源头上解决空调支架生锈的问题。这番操作下来，用户花了450元，大家觉得有必要吗？明明首次安装只需要花150元支架费，最后硬是多出了300工钱。对于消费者来说，这笔买卖真是划不来呀。所以呢，大家购买空调后一定要选不锈钢支架，